接下来为大家演示一下唱歌的一些混响。好，混响，原声，原声，原声，流行，流行，流行 ，KTV， KTV， KTV， 练歌房，练歌房，练歌房，主持，主持，主持，连麦，连麦，连麦，录音棚，录音棚，录音棚，喊麦，喊麦，喊麦。好，我为大家演示一首歌，真的是流行的效果。我唱得不夠動人，你別皺眉。我願意和你約定至死，我只想嬉戲暢遊到下世紀。請你別嫌我將這煽情奉獻給你，還能憑什麼擁抱若未令你興奮，便宜地唱出寫在情歌的性感，還能憑什麼可感動人俗套的歌詞，煽動你惻隱？誰人又相信一世一生這膚淺對白？來吧，送給你，叫幾米百萬人流淚過的歌。喂 ，Hello， 喂，流行 KTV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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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將我漫天心血一一拋到銀河。誰是垃圾？誰不捨我難過？分一定無是我。给大家演示一下变音。首先打开变音的开关，然后选择变音的种类。好，变音的种类，第一个是在女声。所谓的一键变音呢，就是我们直接可以按上面1、2，按2它会变成女生2，女童，机器人，男生，后声，美化，怪兽。我们的一键电音，一键电音呢，就是顾名思义，它就很简单的。譬如选择基调的时候是非常方便的，比如说你是 C 调就按到 C 调就可以，你是 D 调就按到 D 调就可以，所以它是非常方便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为大家演示一下，打开电音开关，然后选择基调。我唱得不夠動人，你別皺眉。我願意和你約定至死，我只想嬉戲暢遊到下世紀。請你別嫌我將這煽情奉獻給你，還能憑什麼擁抱若未令你興奮，便宜地唱出寫在情歌的性感。